今天来大明宫万达吃个饭，他家是做贵州烙锅的店，点了一份双人餐。这边是先上了一部分菜品，还有特色的干碟。简单先尝尝脆哨粉，狠狠地给它拌了。脆哨是过油煎的猪肥肉，拌着粉吃还是非常香的，是一个酱香的咸口。这边是炸过的豆腐圆子，是一个外酥里嫩的口感。把菜品都放到锅里煎，比较推荐牛小肠和鸡皮，这个坨坨肉也还可以。简单来一口坨坨肉，有点像肉筋的感觉。这个干碟也是有点辣的。再来一口牛小肠，吃饱饱。